不会吧，不会吧？你还在靠直觉猜测比赛走势吗？你已经落后一步了。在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，仅凭经验或感觉去判断一场比赛的走向，早已无法满足高水平分析的需求。真正的高手早已不再凭感觉压住，而是转向数据驱动的决策方式，借助专业的足球预测工具，在复杂的赛事中精准捕捉那些稍纵即逝的关键信号。这款预测工具不是简单的数据展示板，而是一个实时演算、智能识别的比赛引擎。它能在比赛开始后同步追踪上百项动态指标，全面解读场上局势。更重要的是，它能结合历史数据和当前表现，自动筛选出最具潜力的高概率场次，并在关键节点第一时间推送提醒。比如某场比赛突然加快进攻频率，但盘口却异常稳定，这可能是机构在掩盖真实预期，又或者水位连续下调，大球信号若隐若现，系统便会迅速标记为值得关注的趋势场次。这些细节肉眼难以察觉，但对这款预测工具来说却是清晰明了的信号。越来越多实战玩家已经开始用它辅助决策，告别盲目下注，提升命中率。如果你也厌倦了反复踩坑，错失良机，那就别再犹豫了，升级你的玩球方式，让每一次出手都有理有据，让每一场比赛都看得更准，压得更狠，赢得到位。